好吧，那我们就乖乖地听师姐的话，在这里等她来吧。刚才围过来十几只龙士，不过已经肃清了。这位一定就……你就是那个缺席开学典礼的新生，看起来还不错的样子。如果你能成为学生会的一员，我会考虑邀请你出席我的某场婚礼。虽然婚期还没有定下，但我已经开始策划我和诺诺的婚礼了。我们将驾驶帆船环游世界，沿着麦哲伦航线，在全世界范围内举办60场完全不同风格的婚礼。我只是答应了订婚啊，朋友。你这么早就开始准备婚礼吗？我们的婚礼必须是最盛大的，一定要做得完美无缺。加油啊，老大，婚礼顺利什么的。学员，立刻前往学院广场支援。高阶龙士，这么新人会骑摩托车吗？这台送给你了，一会儿可要跟上。
我还以为什么厉害角色，这么不堪一击。只有我们两个人在这儿吗？我去，这……喂，有人在吗？太黑了，能不能把灯打开啊？看来只能靠我们自己了。你集中精神，把力量汇聚至双眼，试试看能不能打开炎灵灵视。
林飞，是你们？老大，你受伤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什么药都没带。闭嘴！拿着这个，陆明飞，教新生怎么用。啊，炼金枪，这是学院炼金部的精品。新生，你赚大了。东西在靠近，老大，你伤口很深，不要勉强自己啊！我先生，请你先打住龙氏。一只龙氏而已，你变弱了很多，凯撒。要不要现在就打一场，看看是谁变弱了？哼！暴行，起！暴起二度，嘿！够了，深度暴血会变成死士的。暴起三度。
Thank you.